大家好，那我现在来到的这个地方呢是御徒厅。今天是12月29号，对，29号。然后我在这边约了一个日本朋友嘛，跟他在这里一起吃麻辣烫。今天天气非常不错，人也挺多的。那其实呢，我也有很多年没有在日本这边过年末了，所以正好借着今天出来的这个机会，要看一下这里的年末一般都在做些什么事情，都有一些什么比较传统的活动。由于这个御徒厅这个地方离上野动物园挺近的，所以他在这广场上面放了一个熊猫。日本的国民啊，特别是一些小孩子啊，是特别特别的喜欢熊猫。这一圈难道是供小孩子游玩的一个临时搭建的场所吗？要紧紧抓住这个商机啊，所以他们把车开出来了，他卖的是冰激凌。不全是冰激凌吧，也有一些甜点。我发现马路对面的这个小摊好像是在卖螃蟹的，因为它的旗上面写的是カニ祭り。 OK， 我去看一下。感觉它这里的螃蟹应该都是新鲜的。是一包是750克，然后人民币不日元是3800日元。首先它不是新鲜的，它是冷冻的。这边帝王蟹的这个腿好粗好长啊。这边是毛蟹，毛蟹是一个是一杯是400，一杯是什么概念？刚刚这个蟹上面写的这个单位是一杯，我去查一下一杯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计量单位，是一个吗？好像不是啊。那刚刚呢是买了一个小小的礼物，这是一袋小的，算是饼干吧，算是这边的一个小的福袋。然后呢，它里面总共这个饼干的个数的话，总共有24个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划算的。反正每年到了年末年初的时候，反而是御徒厅或者是上野这样的比较传统的商业区域啊，会有更多的顾客来。我好像走错了，好像要在这边先过马路，不然会比较麻烦，先过去吧。这边路边那些店啊，都已经开始卖这种过年用的，它上面写的是镜饼嘛，镜饼其实是年糕。它这边的年糕也是完全用糯米做的嘛，所以我待会儿可能会在这边买一个带回去试一下，还没有亲自在家里面做过呢。我在找我要去的那家麻辣烫的店在哪里，因为它这个区域的道路啊非常的错综复杂，这不好找。是在这里吗？要不就是在这一条小街，要么就是在它旁边的另外一条小街。这边卖的都是什么？都是一些日常用品。好像没有。不会吧，好像地图上面显示我人已经到了这个麻辣烫的旁边了，但是呢在我眼前是这样一副景象，铁门紧闭。难道我走错了吗？我觉得我不应该走错，我自认为我识别这个谷歌地图的能力还是比较强的，就是这边应该没有错啊，好奇怪啊。算了吧，那不管怎么样，我先跟我朋友先汇合了以后再说。我那位日本朋友其实还是比较好说话的，
一般来讲临时换电的话，他本人应该也没有什么意见。再加上这里的很多店会非常多，麻辣烫的话也绝对不止刚刚那一家。不管怎么样，先到车站这边等他还有十分钟，他应该还没有到。好，我终于回来了。 OK， 那我就在这个改炸的前面等他，炸鸡的前面等他吧。在玉兔町这个站前面啊，刚好有一家是在做熊猫烧的店。熊猫烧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你让我怎么形容啊？就是看板上面画的这个样子，一个个小的，然后你可以把它当做是那种小的甜点，或者是小的，可能就是像小的这种蛋糕一样。好的，刚刚呢确实是没有找到麻辣烫，所以我跟我日本朋友现在是来这边吃串。どれする？あ、孜然牛肉。わかりました。あとは海鮮炒飯。牛肉炒飯。おお、いきなりですか。私は。あ、わかりました。じゃあ、はい。你好，来那个六串延边羊肉串，对，然后再来一个孜然牛肉，孜然牛肉，对，然后再来一个香辣牛肚，香辣牛肚，对，然后再来一个海鲜炒饭，海鲜炒饭，对，然后再来两杯水，嗯，先这样，喝两杯水，对，今天我们就不喝酒了，我们就直接喝水吧。はい、乾杯。あとはそのここはカーマを使うか、それとも違う符号を使うか、それも、ね、そこまで見る。うん、これうまい。美味しいね。うん。あとカタカナで伸ばすか伸ばせないかとか。なんだろう。秋田は今寒い。ちょっと雪降ってるな。雪降ってる。暑いな。雪。暑い。ああ、ちょっとそんなでもないじゃない。少ないみたいな。少なくとも12月でも降らなかったもん。あまり。HSK。嗯。回到了。嗯。罰金取るの？受けるの？受けたいですね。